还是没有帮他挡啊，要不然我，要不然我。哎，其实也蛮好玩的，就感觉他蛮憨憨的，挺可爱的。但我觉得还蛮可爱的。可以啊，看女生的感觉是最准的。我很怕砸我。多穿点衣服。天气预报说今天会下雨，听到了吗？想把自己砍死。你再调皮一些，太紧张了。多穿点衣服，天气预报说今天会下雨，听到了吗？这是恋爱的酸臭味而已。前女友的秘密，我一直都想告诉你，我喜欢你。特别怕这种邪魅一笑，怕。